各位同学，大家好啊！欢迎各位同学回来，我们继续进行第3章第3小节啊。前面1小节我们讨论有关委员记忆法，这1小节我们着重在叠图法。那叠图法的话是比较以前用于这个所谓社区的开发景观建筑的技术可以描述环境因子或土地状况可重叠的地图，但是它没有办法早期没有办法定量，特别区分2次或3次的相互关系，这是早期。但现在利用电脑的叠图技巧，可以有效的分析数据，可以量化。特别现在 GIS 系统已变成一个叠图法最重要的一个工具。那早期的话，我们是用传统手绘的方式。那这个方法，第一个要充分的收集环境跟土地的特性。早期的话，这相当大的困难那这些资料要做分析分析完之后，要标上颜色或数值。早期我们是用一个透明纸上面，再借由图形的交叠方式。我们图形交叠方式早期是我们有个描图纸，描图纸上面我们叠了描图纸，下面透着这个日光灯。我们经过这个一系列的叠图的过程中，就可以显现我们的开发行为对于我们的环境影响情况。叠图法主要是用图形来表示，我们后面会提供一个案例来说明，所以它非常容易读，因为它是一个图形，我们可以用颜色来表示，所以很容易与大众沟通，也可以取得大众的一些意见的回馈。但是叠图法必须要专业的一些资料，非常专业的资料来做一个配合。早期这些是不容易取得的。譬如我们这个开发范围内的生物、物理、生态、社区、考古遗址等，再精确的去描述出来，画绘出来。如果这个资料不是很完整，很难做全面性的全盘的评估。那一般而言，这个如果开发行为是一个现状、带状，比如我们有那个高速公路、高速铁路，或者在美国有这个油管，等等，那我们就可以用叠图法去评估不同的替代方案，评估替代方案，然后选择一个对环境影响最早的一条路。那早期叠图法我们是用手绘的，早期大概是在1900年初的，实际上真正应用的话，在1960年，主要是 Mark Hack 所著作《自然的设计》这本书里面，所以常叠图法我们称为这个马哈法，叠图法我们称为的马哈法。那这个叠图法早期都用人去手绘的，所以主要缺点是非常耗时，而且如果叠了大概5张以后，非常难读。一般我们都用找几个显著性的影响，来去叠图。但这个我们已经全面用电脑可以来解决。电脑你可以叠个100张图都没有问题，GIS 用来叠图非常没有问题，因此可以做不同的方案，不同方案的比较，来分析，而且可以做量化分析，不同方案量化比较分析。那我们以这个下面这个案例做个说明。譬如我们有不同的叠图每一张图代表一个环境的特性，譬如说第1张图代表
土壤的特性 ，A B C D E F 不同的土壤的特性，它譬如说它代表不同的土缸，下面那张图是不同的植批，不同的植批，当然植批跟土壤它可能不是在范围不，或许我们还有第3张图，那第一个我们要把这个基本资料建立好，第二个部分我们要建立不同的土壤或不同植批对我们的土地使用，譬如我们做 housing 或者 parkland 的时候，它的一个特性如何？那土壤以这个例子有 A B C D E F， 以作为 housing 的话 ，A 给它2，B 给它数字1，C 给它3。那这2、1、3代表什么？1表示非常适合，2表示普通，3的话是不太适合。好，那我们标示出来之后，我们可以把这个图上 A、B、C、D 去标示1、2、3等等，1、2、3就是第3步，1、2、3等等。在第4步的话，我们把 overlap 就把它叠加起来，叠加起来之后，我们可以把这个数字，把它叠加。这些数字叠加之后，我们可以看步骤4，我们就可以看到这些数字都是大于1、大于2、大于3，到5、6、7等等的。那各位刚刚又回顾，数字越少的表示这样越适合，数字越大表示越不适合。所以从图上里面3，Step 4，3这区域是最为适合。在图上的8跟7是较为非常不适合的地方，所以从这个叠符号，我们就可以很轻易的去挑选我们的方案出来，那同样的，我们也可以用这个着色的方式。有时候1、2、3、4比较不容易读那我们用着色的方式着色方式可以代表什么？譬如红色是非常不适合，绿色非常适合。所以我们叠图出来之后，我们就很容易从图上很容易知道，绿色的部分是我们要选择的，红色的部分是我们要避免的。以下就有一个案例提供给各位同学参考。那我们会在上课的时候跟各位说明一下这个案例。这案例当初在台北市政府他要新建第3掩埋场。台北市原来的2座掩埋场，一个是福德坑掩埋场，第二个是山猪窟掩埋场。但福德坑更早期的有一个叫做内湖垃圾山。那后来的福德坑跟山猪窟是真正的卫生掩埋场。那台北市想再找寻第3座掩埋场，因此它的方案它的策略有2个。第一个，由台北市政府辖区内，就是台北市管辖范围内，寻找这些可行的场址。另外，可能在台北市以外寻找掩埋场，那就透过区域的合作，譬如台北市也协助处理周遭的县市的废弃物，那周遭县市负责来处理文化后的Bottom H 跟白 H。所以当时的构想是，我们把北部区域当做一个总体性的考量。北部区域我们就纳入基隆市、台北市，当初的台北县，也就是现在新北市，还有桃园市，那来讨论哪些区域适合
作为废弃物卫生掩埋场的兴建啊。那在课堂上啊，我们就会讨论这些的案例，这个案例非常精彩。那我们这个案例也用小组的方式来进行啊，有一些小组的作业会在这案例啊做一个讨论。以上是我们的第3章第3小节，谢谢各位同学的观赏。